小伙竟在甲亢哥家打造了一间隐藏密室。然而在此之前，他必须完成10个挑战才行。第一项挑战就必须完成这个障碍赛，他只有5分钟的挑战时间。可是刚一开始挑战，脚下一滑就险些摔倒。要想在这个巨大的水上乐园里完成挑战，显然还是非常具有难度的。障碍也是一个接一个，而黄毛也好几次险些掉落下去，最终还是利用自己强大的力量以及协调性，顺利完成了该项挑战。然而让他想不到的是，接下来的挑战只会越来越难。第2项挑战，黄毛必须跳跃过2辆玩具车，只因甲亢哥非常擅长跳跃。然而这样的挑战根本难不倒黄毛，只见他接连完成2次跳跃，顺利跳过了2辆玩具车。第3项挑战要求黄毛在100秒的时间内跑完1圈，这项挑战还是会非常轻松的，虾哥甚至能控制在90秒内完成挑战。随着计时开始，黄毛瞬间启动飞奔了出去，这速度明显没有虾哥跑得快，甚至还在中途停了下来。不过他最终还是在挑战时间结束前的最后1秒顺利到达了终点。下一项挑战是极限冰袋，只因甲亢哥有着极强的抗寒能力。不仅如此，老黑又往冰水里添加了很多的冰块。当黄毛进去的那一刻，瞬间被冻到头皮发麻，本以为只要进去就可以了，没想到还要在里面浸泡5分钟。这5分钟的时间简直就是度秒如年，甚至四肢都逐渐没了感觉。最终他也是依靠自己强大的意志力，成功坚持到了最后。接下来黄毛需要面对足球挑战，他需要在50英尺外踢中横梁，然而也仅仅有3次机会，没有出现任何意外，第一脚球便偏离目标。让人颇感意外的是，第2脚球便成功击中目标。就这样，他也顺利完成本项挑战。下一项挑战，黄毛需要尝试3个不同国家的3种不同食物，而这种挑战对于黄毛这个吃货来说，简直可以说是易如反掌，很快就顺利完成挑战。接下来的挑战，黄毛需要猜出这些饮料都是什么口味的，本轮需要答对3个就算通过。然而前3次竟全部猜错了，随后居然猜对了蓝莓、草莓、香蕉以及冰棒口味。黄毛也顺利通过了本轮挑战。第8轮，黄毛需要迎接唇部挑战。老黑随手取出一个嘴唇变大的小工具，黄毛随后利用这个小工具狠狠地亲吻起自己的嘴巴。经过5分钟的唇部按摩后，果然变成了一张猪嘴。下一项挑战，黄毛必须完成游戏监狱跑酷障碍赛。这样的挑战对于酷爱玩电子游戏的黄毛来说，根本没有任何难度可言。他也顺利完成了本轮挑战。最后一个挑战将是一系列的快问快答。第一个问题是，中国男足是否打进过世界杯？这么简单的问题压根难不住黄毛，他果断回答了是。第2个问题是，甲亢哥最喜欢的运动是什么？没有任何犹豫的回答是足球。第3个问题是，甲亢哥最喜欢C罗还是梅西？这次的黄毛更是直接说到C罗，同时他也顺利完成了10项挑战。当他来到甲亢哥家后，将会有1个小时的建造时间。他先是来到了泳池这里，打算将隐藏密室建造在泳池里，可是这1个小时时间根本就不够用的。之后来到厨房的黄毛，本想将密室建造在烤箱后面，可转念一想，这样自己就吃不到新鲜的披萨了。然而在接连寻找了几个地方后，自己却都不是很满意。正当他打算看会电视休息一下时，怎料在按下遥控器的那一刻，一个天然的隐藏密室便出现在眼前。走进去一看，这里简直就是个完美的隐藏密室。之后便开始畅想如何规划这里，接着直接赶往商店，打算选购一下隐藏密室里的物资，只要看上的东西全部抱回家。真羡慕这种不看价格的购物方式。回到家后赶忙布置起来，很快一个超级漂亮的隐藏密室便布置完毕。就在这时，屋外传来了敲门声，原来是尼克听说黄毛在这里打造了一个隐藏密室，特意前来参观一下。当踏入密室的那一刻，尼克立刻表现出了惊讶的神情，并且给出了极高的评价。接着赏金猎人也来到了这里，并且再次展现出了强大的气场。可没想到接连被黄毛设下的诱饵所欺骗，而他的寻找方式依旧显得异常暴力，所见之物全都要摧毁掉。寻找了半天都没能找到这个隐藏密室，不过没想到随手翻看了一下桌子上的东西，恰巧寻找到了整栋房屋的建造图。他似乎是发现了什么，接着便进入到了这个密室。可此密室却非彼密室，气急败坏的赏金猎人直接将电脑桌砸得粉碎。在寻找了半天都无果后，刚想打开电视机休息一下的，可怎料竟然打开了密室入口，最终也是成功寻找到了黄毛的身影。同时赏金猎人也给黄毛建造的这个隐藏密室给出了极高的评价。之后一位神秘的黑人直接走到了黄毛面前，可这人竟然是老黑的表弟，而黄毛也表现得大失所望，再次的失去了见到甲亢哥的机会。